老婆，你最近越来越像名媛了，肤白貌美，兴趣爱好也多了好多，这鲜花在你面前简直黯然失色。喂，我老婆在。你去吧，我没事的。她组的局可都是女的，我跟这么多女的在一块吃饭，你不怕我做对不起你的事儿啊？怕什么？我完全信任你。送丽姐回家呀，她自己就回不去吗？她喝多了，我这是出于礼貌关心，你叫什么呀？还要我说几遍？我们是红颜知己，是纯友谊。那下次我陪你一起去送她。你闹够了没有？两个人在一起最重要的是信任，要给彼此空间，你懂不懂啊？看你那邋里邋遢、满眼干纹的样子，我跟你一起干嘛？到人家面前丢人吗？来，咱们干一个，来，走一个，干杯，走一个，那个不好意思啊，各位，我这就先回去了，你们就先玩吧。这还几点啊？就是呀、啊，不给丽姐面子啊。哎呦，不是，我老婆今天过生日呢，我得早点回去陪她，不然她又不高兴了。你们先玩啊，我先走了。扫兴，接着吃吃吃，吃。淘淘，今天我生日，咱们一起吃个饭吧。不了，丽姐今天失恋了，让我们陪她喝酒。可是我做了一桌子你爱吃的菜呀、啊，而且你不觉得你陪他们的时间比跟我在一起还多吗？你看看你这张脸，我不跟他们待在一起，难道跟你这个黑眼圈黑的跟黑白无常一样的人在一起吃饭吗？我还倒胃口啊。老婆，我喝多了，我好想你。喝这么多就在沙发上睡吧，别吐我床上。老婆，你怎么变成这样了？你以前不是这个样子的，你是不是不爱我了？我爱你的样子你不喜欢，那我只好变成你喜欢的样子呀。精致妆容，成熟稳重，不粘人，把注意力都放在自己身上，当然没时间在意你啊。这不是我想要的，我想要的是你。老婆，我错了，我知错就改，我们回到过去好不好？你当我这是什么菜市场吗？想来就来，想走就走。你一句知错就改我就该包容，你一句回到过去我就该既往不咎。你以为你是谁呀、啊、你配吗？